因为这一集是本人拍摄的影片的900号，所以本人觉得稍微纪念一下本人，那么随意拍拍的第900集，没有要办抽奖，只是要分享一个本人，因为那天我本人的朋友跟我在讨论，说本人收藏品里面最烂的东西，或者应该说是最没有用、最垃圾的东西是什么？我想了一想，因为基本上我的东西就算真的很烂、很废，基本上还是可以卖。但唯一有一个东西是它，那时候我收集它，并不是为了要卖，也不是为了要收集，而是为了要抽奖。然后那个东西并不是现在大家前面看到这一罐铁的黑师傅的罐子，而且还是咖啡口味。这个只是一个容器，本人要开的东西是在这个里面。然后本人的朋友还跟本人吐槽说，这个东西就算拍了也不会有人要看。但是我相信，应该至少会破百吧？还是最后就是没有人看？这个东西就是统一纯吃茶的结角。满满的统一纯吃茶的结角，可以看到全部都是纯吃茶的结角啊。这个是从本人大概七八年前开始，有一次纯吃茶他们办活动，然后你只要有他们的结角，这个结角常看得到啊，这个结角，然后好像三个还是几个，然后加上明信片，你就可以去抽奖。然后本人为了那时候的抽奖，就开始有在收集纯吃茶的结角。本人寄了大概100多封吧，大概300多瓶的纯吃茶，在大学的时候，那时候我靠，真的是花了不少钱。然后后来就有开始习惯收集纯吃茶的结角，然后从原本的很小的一个小的瓶子，大概这么小的瓶子，收集到现在变成用这种黑师傅这么大的一罐在收集，满满的，真的都是满满就是纯吃茶的结角，没有其他东西啊，好像还有统一其他饮料，反正基本上都是它的结角。然后就是满满都在里面了，就是哦空了、欸。其实这样倒起来还蛮快的，但收集起来超久，全部都是纯吃茶的结角，满满的纯吃茶的结角。结果后来我有一个朋友比较贱，他说这个其实去回收厂捡应该也是可以捡得到，是没错。可是基本上这边拿到纯吃茶的结角，大部分都是本人喝过，然后剪下来，那感觉比较不一样啊。这个就是本人目前，应该说目前的收藏品里面最垃圾的东西啊。纯吃茶的结角，全部都是纯吃茶的结角。哎，这里有一个好像不是纯吃茶的，这个好像是什么鲜果时鲜，有一个蓝色的，不知道有什么混在里面。其他基本上都是纯吃茶的结角。满满的纯吃茶结角，除了本人，里面还有没十块，里面还有没十块，对，还有没十块，不知道为什么里面没十块，其他就是满满的纯吃茶结角啊，除了纯吃茶结角，好像都没有什么其他东西啊，就是本人收集单品数量同一款，除了钱以外，应该是在本人的房间最多最多的东西啊，纯吃茶的结角，可是后来发现。统一他们现在办活动，他们是直接登录发票就好了，已经没有在收集结角这个活动啊。所以我这些结角等于现在就是垃圾，真的就是垃圾啊。除了就是纪念本人一个有点白痴的行为以外，我想不出这些东西留着还有什么意义啊。但因为真的就是从大学收集到现在，大二还大三吧。收集到现在，除了当兵那一年没办法买饮料以外，基本上全部都有在买、啊。统一纯吃茶的结角，一个非常狂的东西，而且这个东西我才发现，瞎扯鬼扯还拍了10分钟。统一纯吃茶的结角，